秋风一起啊，一受凉就咳嗽。2味药助你调理肺寒。最近多地冷空气袭来，很多人阳过后啊，很多人的咳嗽一直都没有好全，一吹风或者一吃生冷的东西呢，喉咙又开始发痒咳嗽，伴随痰多还黏，颜色是白色或者是青色，经中医辨证为肺寒的表现。这时候呢，可以取干姜10克。甘草5克，直接加水200毫升左右，煮10分钟即可。你记住了吗？